小个子的女生穿衣用色最好不要太杂，尽可能统一。身材娇小的女生在穿衣时最大的困惑是下半身的穿着，因此要特别注意颜色要与上半身相宜，通常选择明亮活泼的服饰较为合适。太复杂的搭配和色彩只会让你自暴其短，使你看起来矮小沉重。娇小的女生想显得高挑，可选择明暗度相似的色彩组合，比如深色的裙子配浅色上衣，上衣及外套是同样的淡色系，裙子是深色系，浅色外套里罩相似色系的上衣或连衣裙。最好上浅下深，把别人的注意力引向头部或肩部。深色服装虽令人显得瘦，但也会使人变得更矮小。全身黑色系绝对是禁区，它会让你看起来毫无生气，更加不起眼。色彩鲜明单纯的服装更适合小个女生，选用那些亮丽鲜艳的色彩能提升整体亮度，使小巧的身材显得活泼，起到很好的扩大量化的效果。体型矮小瘦弱的女生一选素色小花的服装，不能选用大胆呛眼的大波点、横宽条纹和格子的图案，或者使你看上去一截两段的衣服图案，会有膨胀感。应该选择素窄条、色彩反差不很大的图案。个子不高的女生选择和衣服同色系的包，提高身高。最好不要拿太大的包，太大的包会把人都压瘪了。小个子显高的秘诀就是穿高跟鞋，不但显高，还在于调整身材比例，但是尽量不要选择防水台太高的鞋子，避免波跟鞋或松高鞋。防水台的鞋子厚重的鞋底，使得身材看起来也笨重，头重脚轻，不但加粗身体下部的线条，还将人们的关注视线转向你本想遮掩的下半身。1到5厘米细高跟是绝好的选择，它不但能拉长身高，还能使小腿看起来更纤细。一定要备一双裸色的高跟鞋，会让腿显得修长。裸色百搭显高，只要鞋子和袜子配套，鞋子和裙裤同色也能达到这个效果。穿平底鞋显高最简单方法，当然就是穿短裤短裙，尽量选择多露脚面的鞋子，比如芭蕾舞鞋。及腾长靴也可修饰你上半身的身材。帽子是最容易在视觉上增高的装备，戴帽子时注意帽子的边缘不应宽于肩膀，要与脸和身材成正比。提高腰线是显高的关键要点，可以让大和宽的衣服用腰带打造 X 型身材。注意皮带与衣服的颜色应协调，颜色反差不能太大，皮带不能太宽，比如风衣、大衣。系围巾，戴精巧的项链和耳环，让人们的注意力集中到你的脸上。短发比长发显高。